时间快慢应该做什么呢？是应该由你自己决定的。OK， 谁讲30岁一定要结婚开始生孩子 settle down？ It all comes back to 今天你本身 naturally 你最喜欢做的东西，你最想要做的东西是什么，而不是人家跟你讲你应该做什么。哈 Adrian， 如果我一直在做这个东西没有效果的话，不是很浪费时间？还是你需要我最快的方法可以吗？有没有 shortcut？ 我已经30了，再这样下去我觉得太迟了，我已经很老了。问过自己这样子的问题呢，来，你一直感觉你做的东西好像还没有看到什么成果，然后你不知道你现在做的东西是对还是不对，然后你不知道会几时看到效果。如果有的话，今天我们来谈谈这个话题。为什么我会今天想要开这个 live 呢？其实是因为上个星期六，其实我去爬山了，跟我的一位朋友，我老婆的朋友啦，算是，然后去爬山，他就跟我提到一个东西 ，OK， 所以我们 as a entrepreneur， 因为他本身也是自己创业做 interior designer， 所以跟我算是 similar 啦，算蛮同行一下啦 ，right？ 就提到为什么我要离开 engineering 啊，去做房地产的这个话题，就有提到 about what if 不成功啊 ，what if 怎样啊？他讲，哎，就其实。如果那时你继续做 engineering， 你不觉得那个你的路会走得很好吗？然后问我这东西，我跟你讲，这个 what if 哦，这种 what if I stay and do it，what if I choose make that decision，right？ 这种问题哦，我跟你讲啦，如果你要问哦，问不完的嘞，真心讲问不完的，因为你这样子知道另外一条路才是你真的应该要走的路，对不对 ？right？ 所以那时他就问我。看，我认识很多 engineering 的朋友，他的朋友啦，那时候，因为他做这行业是认识蛮多人嘛。他想说，很多老板呢，他们都是借着 engineering 拿到经验过后，然后就开始啦，自己去开厂，然后自己做自己的老板，然后做自己的生意，然后才走到现在今天这样。他们做 engineering 也是很有出路啊 ，right？ 他就跟我讲，如果你坚持下去，应该你也是可以啦，这样子跟我讲。所、so, 以我跟他讲，其实看个人啊，看个人。Right? 我知道 engineering is something that maybe 可以给我很好的 future 啦。我们讲现在世界都是靠科技的嘛 ，right？ 尤其是电脑什么，所以我在的行业其实算是 like one of the best，right？ 我这是跟电脑息息相关的。你们知道 Intel 的股票之前一段时间涨得很高吗 ？Nearly 到 I think 70啊 ，nearly 70 plus USD。我离开的时候 ，Intel 股票才40 USD 而已。如果你们要讲啊，来有没有很多人会在 engineering 找到吃？我觉得会有的 ，right 会有的。这样他就跟我讲，那你这样子不是很浪费咯？你现在做 real estate OK 吗？我讲是 OK 啦 ，right 是我有看到我的成绩啦。那我们就谈到一个东西 ，what if 哈、哦、失败了，浪费时间。说、如果那时候哈、我开始 engineering 的时候 ，what if I fail 呢 ？right 我明明可以稳稳去拿一份工 ，right 做一个。engineer 赚5000、4000，还是10年过后赚10000 ，right？But what if 我来做 real estate 呢？我 fail 了。但是那时候我真的是，他问了过后，我又在想回的问题。那个是两三天前呐。所以，我过后想一下，其实这个东西你很难去讲的。来，这里有谁哈？已经 OK， 你们不用跟我讲啦，你们心里知道就好，心里知道就好。有谁是跟我一样已经进入三字头了吗 ？By the way， 我今年30岁了啦。OK， 有如果你们也是进入三字头的朋友，很多人会问你一个问题的，哇，你30岁了哈、有没有想过、你的事业要怎样子啊？要 settle down 啊？要怎样啊？有吗？那我跟你讲，这是很多人会问的问题 ，especially 几时新年的时候，新年的时候人家就会问你了，哎呦，你现在30岁了，还没有结婚啊？还没有 girlfriend 啊？啊，有结婚了的还没有生孩子啊？老实讲啦，你有冇想过要结婚啫？吓？在正常的逻辑性道德观念底下有即是怎样即是没有我不是要讲什么我也不是很在意人家问我这些问题但我们要讲的是这个 culture 你知道吗我们活在的 culture 是很多人会以你的岁数、岁数来定 whether you should do this OK 他就会问觉得哎呦，你已经几岁了啊？你应该讲，你几岁了、啊？应该讲 ，right？ 这个是
subconsciously 给我们的一个 mindset 哦，如果我已经三十，我应该要已经这样。像有些人是三十多岁才进到 real estate 这一行， right？ 他就问自己哦，哇，如果哈、哦、我离开掉我的事业，可能三十出岁离开你的事业就是 about 十年了啦，这样我跳出来是不是很 risky？ 我觉得是很 risky 的， right？ 但有没有人这样做？有，我身边很多人这样子做。有一位朋友啊跟我讲说，已经五十八岁了啊，他已经退休了 ，OK？ 但是他还做 real estate。我问他一个问题，为什么你要做 real estate？ 你已经退休了，他讲。因为他觉得 real estate is something that he wants to do, and if he knew it earlier, 他会早一点点退休来做。啊，这种是已经退休的人跟我讲的东西，不是我 fake 出来，他真的是这样子跟我讲。这样谁去定这些时间的呢？你的长辈走过这条路的人，他们会跟你讲，哦，你几岁几岁应该怎样，几岁几岁应该怎样。其实我的观点啦，我个人的观点是啊，时间快慢应该做什么呢？是应该由你自己决定的。OK， 谁讲30岁一定要结婚开始生孩子 settle down？ Right？所以讲23岁就一定要在22 21就应该去读大学，很多人在创业者啊。So it all comes back to 今天你本身 naturally 你最喜欢做的东西，你最想要做的东西是什么，而不是人家跟你讲你应该做什么。我刚进入这一行的时候，在2016年我进入这一行，2016 2017，我可以讲我在 real estate 的成绩都不错， OK， 我做到一点成绩了，就赚到钱了，也不是跟你们炫耀，但就会有开始有人跟你讲那东西啊，诶，就你做到这样子哦，你应该去买车买手表， OK， 为什么我知道这个是很多 real estate 的那个 mindset， 就是哦 when you did it you are there， 你应该要去买一些东西来衬托你的 success 跟你的手表， OK， 没有对也没有错，有些人喜欢这样子做，他喜欢那个车，他喜欢手表， go ahead and buy it。 但我听过的一句话是这样子讲的，他能跟我讲，Adrian， 如果你可以在二十多岁享有三十多岁的东西呢，这个才叫本事。那我心里在想，其实为什么什么东西都要跟岁数有关系呢？为什么要二十多岁有三十多岁的东西呢？难道三十多岁才有三十多岁的东西就给人家讲太迟了吗？难道那个就是变成一个 like 哦，三十多岁了，你有一辆 Merc， 你有一辆 BMW， 你一辆 whatever 车是正常的，你应该有了，这样难道你的生活只是活到三十岁吗？难道你生活就活到四十岁而已吗？ Like， 如果你想 long term 一点的话了，我们要在这个世界活多久？ We're living until probably like average age 八十岁， right？ On average 八十，有些人可能现在医药越来越好，可能我会活到一百岁。但是现在你是二十五，你是三十岁，你知道你才活了多少 percent 吗？right？ 你没有看过 Nas Daily 吗 ？Nas Daily，Nas Daily 有一件衣哦，它是一个 bar， 它写。How many percent life? How many percent life? 听看过吗？所以他就要提醒我们讲说 ，We are living in a long game, long game, right? So instead of 我们去想一下，哇，我们好像已经很老了哈，三十岁已经很老了，哪会老？我近三十岁了 ，right? 我可以跟你们讲我自己的经验。去年2019年的时候，我曾经问我自己一个问题的，我就问自己。我现在做这个 live video 哦，好像都没有什么成绩这样。你看啊，到现在我做 live video 呢，我都还没有很爆。To be honest， 我还没有觉得我真的是很 like 很多人知道我是谁。Which 我觉得有一天会啦。But I believe in one thing， 如果我不坚持做下去，我是不可能到那一天的。Right， 这个东西是日积月累的。你看那些真的做 live 哦，很多人看的啦，他们做了多久，你知道吗？他们都坚持做，你知道吗？所以我一直提醒自己的东西 ，Right， so。我知道我还没看到我 exactly 我要看到的东西， but 我知道如果不坚持我不会走到那一步，所以我就想回去，那时候我其实问自己一个问题，如果我现在做这个 life 哦， why 到最后真的是不成功没有人看，我不是很浪费时间吗？把我想回去啦，这样如果我不做，我怎样只知道我不会成功呢？对不对？我很多人会问自己， what if I do this, what if I did that, what if I don't do this and choose that。 我曾经也问我自己这个问题，What if 我现在我不是选 real estate 继续做我的 engineering， how far can I go？ 把我们永远不知道答案的，因为我们不能去看，你没有时光机，你也不可能走回去看，望回去就看到我的路应该这样子走，你不知道的，只有一个方法你可以看到 ，right？ 就是 miraculously 可能到最后我们走到人生的尾端了，我们上了天堂还是地狱 whatever，right？ 从那里他给你 replay 回去，看回你自己的人生，我如果是做这条路。走过来这边哦，会有这样的效果。We will never know。所以现在反而我会想那东西，我们不要一直用别人的观点哦
来跟你讲说，哦，几岁几岁啊，应该有这样的东西，反而是问回你自己，你现在你做的东西是为了什么东西，这个才是最重要的。 What are you doing this for? Right? 难道你现在这样努力做工赚钱，就是为了达到人家讲的30岁之前你就要拥有30岁过后的东西，比如说豪华车、豪华屋、豪华手表，难道你的生活就是为了去 live up to 这样的 expectation 吗？哎，我觉得这个是我们要有很好的一个这个 mindset。那你可能会讲，你会问一个问题，也就是你今天跟我们讲这个 topic 好像有点 motivation 的这样子啊， right？ 其实我要讲这个 topic 有一个原因啊，很多人做 marketing 啊，他们都会问我 ，Adrian 你有没有 shortcut， 给我一个最快的方法看到效果可以吗？我可以跟你讲，可以啊。Then I will tell you what to do。我跟你讲了过后，你会去做吗？这是问题咯。如果你没有去做，你永远看不到效果了。Right， 把问题在这边。今天我跟你讲了这个方法过后 ，OK， 这样以后啊，我跟你讲以后的时候啊，你觉得这个方法还会一直在 work 着吗 ？Right， 如果你永远没有办法想到，就是你不懂这样子找方法，你永远都是在一直问的话呢，你永远都是处于被动。Right， you'll never be the guy who discover a new way, a new method to do things。So， 与其呢你去学 exactly shortcut 方法，倒不如你去学看看你怎样子找方法。你问我 Adrian 你这样子去学你的东西，我花钱去上课的嘞 right， 我半夜没有睡觉哈、哦、OK， 以前的时候啊 ,2016,2017 年的时候啊，我半夜是从晚上11点到2点我在学做我的 website， 学做我的 marketing， design 我的图片。为什么？诶，我知道我没有去 try 的话嘞，我是不会看到效果的，我上了这样多课。Right， 我一定要花时间来 try 那。今天也是给大家一个观点啦，你可以一直听我的 live video。现在这个时候很多 online 课程吗？你去上，你可以去上，给很多钱去上吧。我跟你担保一个东西，你去上了这些课程过后啦，你如果没有做，你也是看不到效果。OK， 但你会问我 ，OK， Adrian， 这样如果哈、哦、我去上了课 ，OK， 我回来做了过后，如果不成功，会不会浪费时间？我会问回你一个问题：你不做，你这样子知道你会不会浪费时间呢 ？Right， 现在啦。我们人生哦，每次的我都跟人家讲了，每一个新 recruit 进来，我都会跟他讲，我们人进来，我们有三个 resources that we can trade for our success。第一个就是钱，第二个就是时间，第三个就是 network。你会选哪一个？那很多人讲我会选钱哦 ，good。如果你会选钱的话，学这样子做 marketing，invest in marketing， 你就有办法找到更多 lead， 你可以关更多 case。我们 limit 在 real estate 啦，其他行业我不大会，我也不会教你投资。第二个就是时间 ，do things that don't cost money， right？ 这样啊，你看 online 你要找客人哦，你要找顾客，你可以用钱的方法，就是打广告，你丢钱哦。第二个什么？用 zero cost 的方式，可以的，很多 zero cost 方法做了 ，but 我跟你讲东西 ，zero cost 哦，他不花钱啊，他花时间。做 live 是其中一个，我曾经有 agent 问我 ，agent 我做这样多 live video 哦。我看不到效果，我问他多一个东西，今天你做 live video 你有没有反省过你的 live video 在哪里出错呢？是不是你讲话的方式错，你的 topic 错，你没有 share 到对的那个信息给人，所以人家不会给你 response 呢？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对吗？这样他讲，哦，是哦，我没有做过这样的 reflection。 对，很多东西啊，如果是走 shortcut 啊，直接去问这个人讲做，我就是照做，我就是照做，然后他不知道东西，他不知道为什么他要这样子做的，所以到最后他不懂怎样子去reflect 回到底哪里做错，怎样子去 improve。 所以像我讲了，与其去整天去找 shortcut 了，倒不如我们去学那个 fundamental。 Why do you need to do marketing？ 为什么你做 live video 是一个方式来？而且做 live video 你以为只是开 live 就开 live 的吗？ Everything needs a strategy， everything needs a plan， right？ 你要知道今天你开 live 的原因是为了什么，你的 future， 你的 long term plan 是什么，你有没有那个 long term point of view instead of 只是看 short term。像现在很多人会有一个后顾之忧，就是 wife 我分我的时间出去啊，我去 build 我的 brand， 甚至我讲一个另外一个 strategy， 就是不要 build brand， 我去 build team， 我开始带人。 What if 我去做这些动作、啊、我 fail 了过后，我浪费掉那个时间，倒不如我去赚钱。那如果你这个想法的话呢，我要你想 from this day onwards think long term， think long term， 你做的东西是为了什么。很多人呢，为什么他们要 focus on money making activity 是为了什么？他们讲了 ，OK， 我现在我去做那个 sales， 我去一直打广告 calling， 我赚很多钱了，过后我可以从那钱，我可以拿来做什么？我可以拿来买那些名牌车、名牌表、名牌包包，去旅行 ，and show everybody that 哦，我 before 30岁就做过这些东西了。It's very tempting。我们每次听到这样的故事 ，Instagram， especially Instagram， right？
right? 看到什么年轻人、有钱人去挥霍，所以很多人就会想法，哦，他们生活好，我也要像他们这样。Right? 其实这个 mindset， 这个是像刚才有一个朋友讲，人比人比死人是吗 ？Right？ 啊，所以我们不要去跟他比。Again， at the end of the day， 是 about 你自己的那个 plan， whether you are looking this long term and whatsoever。So， 这个是今天跟你讲一个 mindset 啦。Hi， 所以刚才那 video 看完了。如果这是你看我的第一个 video 的话呢，我还有很多 video 给你看哦，你可以看看这个，或者是这个，其实这个好像不错，不然这个也可以看看，再不然的话，两个都看吧，记得别忘记 subscribe 哦，拜拜。